好，朋友们，这就是刚刚发布的华为 MateBook Fold 非凡大师一个折叠屏笔记本。今天这期视频就带来一个快速的开箱。当然，如果你看过其他的开箱，请把它们忘记，我们再来一遍。这个盒子非常沉，哦，红色的。好了，你们猜猜我拿到的是哪个配色啊？说实话，这个整个盒子都非常沉，我以为是这个里面会有很多东西，但是我发现其实不是，它整个盒子都非常的沉。看一下啊，应该是从这里。哦，应该是这个整个主机它都非常沉啊。除了这个里面会有主机，待会儿我们再看啊。送了一个皮包，也证明我拿到是这个蓝色，140瓦充电器。哇，好精致！还有一个小包啊，这个应该是放一些它的一些配件的这个小包的啊。这是它的这个配套的这个星闪键盘，这里边应该是它的这个数据线以及这个它的相关的这个说明书。好了，我们现在就来给它开机。哦，撕开，蓝色的。你们记得啊，这个后边呢是有一个支架的，在底部的这个位置一抠，我们就可以把电脑平放在这个桌子上面，非常方便，就不需要外设的这种设备来这个专门去给它搞一个支架了，还是挺有意思的。哎，不知道它这个Ultimate Design HarmonyOS 开机了。那么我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快速启动。之前我们在鸿蒙电脑那期视频里面和大家分享过，如果说你有另一台鸿蒙 Nest 系统的这个手机的话，通过扫码的话，就直接就可以和这个电脑来进行快速的这个启用。这儿就直接略过了哈。这个呢，就是当我们这个笔记本出现一些，比如说恢复问题的话，它又会有一个恢复密钥，然后进行这个带来一些恢复数据用的啊。大家如果说你们第一次使用的话，一定要把这个拍照留好。同时，它也是支持了从旧 PC Windows PC 上面来数据的导入，我们就不导入了。而且它真的非常有分量，真的非常有分量。单手拿的话，其实拿久的话会稍微有点酸。好了，这就是今天刚刚发布的折叠屏笔记本。既然它折叠屏，我们就来它第一折，好吧？哎，这就折好了。然后我们4指上滑就可以有这个对应的这个键盘了，拿过来。好，这就是折叠屏笔记本。那我在线上呢，其实是没有太关注到笔记本的这个厚度啊。我拿了一台华为 Mate 70 Pro， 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整个的机身厚度，展开之后还是非常薄的，会比 Mate 70的这整个机身还要薄。而在这个位置，其实大家可以关注到这边是有两个孔的，这也就是应该是它的这个散热孔。那它的上部和底部也分别有孔，这就是它的这个扬声器了。也就是说，当我们横向使用，它是这样一个立体声的输出；当我们这样的竖向使用的话，它也可以进行一个立体声的一个输出。顶部呢是它的这个摄像头，视频摄像头可以进行视频通话等相关的操作，可以在这个位置啊。那顶部在这个位置呢是一个指纹电源2合一的一个按键，就跟手机一样，我们点一下就可以往上一滑就可以解锁了。这边呢是它的这个音量键，这边有一个侧边是有一个 C 口的孔位的，同时在顶部的这个位置呢也有一个 C 口的孔位，也就是说它可以比如说一个口充电，另一个口呢作为一个多功能的一个接口了，这也就是它整个机身的这个设计方面的一个细节位置了。同时呢，在这个各个位置呢会有一个孔，这应该就是它这个麦克风了啊，也可以通过它来进行这个会议通话的话，也可以使用它。在我们这个多角度的这个使用它的时候，你们其实可以发现到啊，我们可以这样的横向来进行使用。这样的话呢，比如说我们把这个展开就可以使用了。我们竖向的话，它有一个竖向的一个排列，我们再往这边滑动的话，也有这样的一个排列，这是3个方向的一个转动。而且呢，它会根据不同的这个方向来进行对应的一个调节。比如说我们打开一个抖音应用，我们横向是这个样子的，你看它会有一个对应的调节，而且它转动的速度还是非常非常的快的。既然它是一个折叠屏笔记本，那最主要的就是要使用它作为一个笔记本了，对吧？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两个应用卡片呢，正好在这个铰链中间这个位置。但是当我们往上滑动的时候，你们看到没？它这个应用会自动的往下就滑动起来了。当我们打开的时候，它会有一个弹出的这么一个，你看它有弹出的这么一个环节。也就是说，我们单手使用它的时候，只要打开，我们就很方便的可以单手来使用。但是注意的一点啊，就是当我们这个转到90度的时候，它的整个的这个阻尼感会变得更强。当我们打开90度，想开大于90度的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就需要双手来进行开合了。那这个时候很多人要问了啊，这个怎么来使用它呢？4个手指往上一滑，
哎，这就是虚拟键盘了。之前我在这个猜测这款笔记本预测的时候，其实也说过，它有可能就会出现类似于这样的一个虚拟键盘。这样的话呢，其实它整个的这个显示呢，就是一个13寸的一个小的笔记本。那我们在上边可以使用鼠标，可以使用手，而且它可以上下来进行这个滑动的，并且我们可以看到，它可以使用这样来进行这个。也可以使用鼠标打开这个更多的应用。我们比如说我们想打字的时候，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试一下打字的这个感受。不过值得说一点啊，在打开时候使用手的话，它还是会有一个小小的一个这种弹性的。你们听到没有？它不仅有这个虚拟键盘的这个声音之外，它还会有一个小小震动的马达的声音。这个呢也是一个小小细节，我们看一下，比如说关注大龙，你们看。其实整个操控起来还是可以的，非常方便的，非常快速的，反应还是非常快速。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在这里有一个这个设置的一个旋钮。那我们在这里呢，也可以给它带来一个多主题的一个选择啊。那有女生喜欢这种颜色马卡龙是吧？也有这个喜欢复古的颜色，也有喜欢赛博朋克的。我试下盲打，你好。我是话，如果说你对键盘这个很熟悉的话，其实还是可以能盲打的，只要这个，并且啊，它也是带来了一个外设的。待会儿我们在这实际的体验它的这个键盘。那这个是它的这个虚拟键盘的一个使用，刷指呢就可以使用它了。那么同时呢，如果说我们不需要打字，我们可能需要一个办公，比如说我打开一个抖音，好，我们想把它放在这个位置，其实也可以的，3指就可以滑下来。比如说我这边。比如说我这儿还有个外设键盘，那这个时候呢，比如说我在上边，我再打开个浏览器，在上边来使用浏览器，下边看短视频了，摸鱼神器。这个既然都使用它了，就不需要摸鱼了，对吧？同时我们使用它，比如说我们使用这个剪映吧，我们就说剪映吧，这个也是我经常使用到的一个工具。我们用5指张开，它就变成了一个全屏的一个模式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在外设一个键盘，来在这样的一个设备上面进行一个。操作体验了。来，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外设。这个呢，就是它配套的这个对应的一个星闪键盘了。这边呢是有一个 Type-C 接口，也是可以给它供电的。同时呢，这个往下一拨，它就开机了。这个时候打开星闪，哎，这边其实已经显示它还可以配对了，它已经配对成功了。这个时候你们看到没？我就可以在这样的一个18英寸的屏幕上面。来进行这个使用了，在这样的一个屏幕下边来进行这个轨道的一个选择，然后进行编辑。那这个位置呢，就进行一个对应的这个操作的。那我们可视的面积其实就会变大了，可以使用它来进行这样的一个使用，把它横过来。当我们把它展开之后，再进行操控的话，其实整个视觉就会变得更大了，因为18寸的屏幕嘛，对吧？在一个这样的一个视觉下边去办公，你感觉还是非常不错的。比如我在这上面打字啊，或者怎样的话，其实它整个的这个视觉的感受、观感还是非常不错的。并且比如说我们使用它来进行文档的编辑，视线也是非常开阔的。哎，这个就非常方便了，而且它也可以使用小翼嘛，对吧？然后快速的呼出小翼的这么一个按键，这儿呢是它的这个启动键，也可以通过键盘来快速的这个打开它。那这个其实就和我们之前开箱的那台鸿蒙电脑的体验基本上是一样的。那很多人很关注的，其实就是对于这么一台鸿蒙折叠笔记本，它除了我刚才体验的这些之外，还能做什么呢？那最近呢，我也会详细的使用它，把一些感受呢会和你们来分享，也欢迎你们持续的关注。